他的名字叫做笠城史多，是日本最著名也非常奇特的一位登山冒险家。他坚持到各地的征服过程都是一个人前往，不需要任何的陪伴，更不需要任何的伴随人员，更不依赖任何的氧气筒之类的工具。他就是要靠着他自己的拼搏跟坚持力一直攻顶上去。因此他过去当中他受了很多的苦头，包括在过程当中他失去了9个手指头，但这一切他都无悔，因为他对山野的热爱。你知道这段热爱的过程还是当初因为一段失恋所引发的，但不管怎么样，他一心都要征服世界各地的山野，包括圣母峰。但是前7次都失败了，第8次他成功了吗？最后他走进了山野，他带来的是什么样？是真正人生的胜利，还是跟山野永恒的共处呢？我们看看这位山野探险家的故事。そういう批判的な声があっても、あいつやったんだみたいな、じゃあ俺もなんか頑張ってみようかなっていうふうに思ってもらえたらなっていう。栗木信和。3月，日本登山家笠城史多准备8度挑战，单人攀登世界最高的圣母峰。行前，他接受媒体专访，没想到却成了此生的最后一次。这趟有摄影团队随行进入挑战过程，不料却在7400公尺处，笠城身体不适，实在受不了。5月20号选择下山，随后不见踪影。摄影团队循路线搜索，21号发现他的遗体，死因疑似是低温症。有人粉丝悲痛万分，谁也没想到8度挑战圣母峰的老手竟会永眠在此，结束了35年的生命。8848公尺的圣母峰是他最想征服的终极目标，但可别以为他天生矫健，体力过人。事实上，身材非常娇小，身高仅162公分，体重60公斤，肺活量与肌肉量还低于成年男性的平均值，根本不是登山的体格。因此被视为登山界的异类，独树一格的还有他的登山风格。拿着小型摄影机边爬边自拍，背包上还有通讯系统，历程透过网络直播把登山过程及时传送到全世界。出来上がりました。じゃあチキンです。7500m でカレーを食べ。マジうまい。こちらクリキよりツイッター更新よろしいでしょうか。星しか見えなくて真っ暗で、本当宇宙みたいなところです。頂上会いましょう。打破以往登山家就是英雄的刻板印象，历程将悲欢喜乐、失败与挫折感都与全世界分享，揭开挑战过程的神秘面纱，他称之为共享冒险。哇，やべえ、空洞っぽい。迷路みたいだ。痛苦时他会说泄气话，流下悔恨的泪水，而攻顶时他也会大声呐喊，最真实的心境与过程原汁原味在网络上同步呈现。167m、ダーラギリの頂上に着きました。正直登れるなと思いませんでした。一边直播一边挑战圣母峰，增加了攀爬难度，历程的坚持还有这一个。他
执着不使用氧气筒，多次挑战单人无氧攀登圣母峰，难度就在于他孤立无援，而且一旦到达海拔7000公尺以上，氧气的浓度只有平地的40%，体力负担是一大考验。指なんだけど、人差し指は大変なことになってるんですよ。見えるかな？何にもしてないのになんか紫色に腫れてきて。2012年历程4度挑战单人无氧攀登圣母峰时，九只指头被冻得发黑，紧急送回日本治疗，但为时已晚，只能截肢，只剩下右手的大拇指。经过漫长的复健，他重拾了基本的生活能力。これがフォームつかめないし、こうやってもここがこれを回すだけの力が入らないんですよね。まあどうするかって言ったら道でやるしかない。人到这早就放弃了，没想到他3年之后5度挑战圣母峰，一直登山家成为了他的新封号。虽然勉强可以抓东西，但使用冰斧动作却不再利落。即便又失败了3次，他不放弃。回国后不断奔走，演讲拉赞助，只为了再回到这块梦想的圣地。历程今年第8度征战圣母峰，不料却成了最后一次。このエベレスト、苦しみも困難も、感じ、感謝しながら、登ってます。录下这段话，几个小时之后，他就因发烧、身体不适折返下山，没多久变成一具冰冷遗体。山に登って好きなエベレストでそこで。命を落としたってことはな、私逆に交通事故よりは息子にすると幸せかもわからないと思ってます。此在梦想登上的高山或许真的无憾，但如此走到生命尽头未免悲壮，更叫人不胜唏嘘。でかいよ、戻れ、ドーンと落ちるよ。日本虽从此少了一位杰出的登山家，但他坚毅的信念、不懈的精神，会继续鼓舞着世人征服梦想。